玄有诸轮涅，一即而道果。无名觉幻现，普现法缘故。愿诸众有情，法界中成佛。本即无为法，愿成不可说。无论念名称，名词即成佛。无名而论转，愿诸众有情。明了无说义，普现我一二。无因缘即义，有即人云正。增减无有作，无念安垢离。故自现无果，本觉赤裸故。有慧亦无为，净心无二故。不贪无妙语，无别本智故。无色即无度，觉明为灭故。一体具无智，无智成数故。无不佛陀现，此智增光故。斯时而佛现，无智离僧故。六识因学现，故即觉无明。我即本诸佛，有我法缘故。三界诸有情，正得自然智。大智圆周遍，我化身无间。百具智化现，应即随缘现。有我悲愿力，三界诸有情。愿解脱六趣，处中迷惑现。即觉无生故，无所念昏昧。即无明惑因，愕然昏迷中。不念朦胧起，自他曾生之。习气见证故，轮回流转生。无度烦恼生，无度也无间。众生迷乱际，即无念痴故。有我佛法缘，悉皆正本觉。为具生无明，即无念法代。为变即无明，即自他而知。具变而无明，诸众迷惑迹。有我佛法缘，轮回诸众生。无念黑暗消，而只得清净。愿证本来面，而知即疑惑。有为贪着中，弄习渐增长。食财处已有，无欲即侵倦。愿以贪所逼，此即世间迷。而去也无尽，贪过曾数十。临彼恶鬼中，僧受即可苦。有我佛法缘，贪心诸有情。外欲苦无舍，内贪之无趣。心贪然诸故，觉心赤裸现。愿证妙观之，于外境显现。为习不为期，晨曦见证故。知地海心生，尘过曾数十。地狱煎熬苦，有我佛法缘。六趣中有情，嗔恚梦生时。贪著无取舍，觉心赤裸现。愿证愿净知，自心教所知。与他经邦心，生起梦满故。
自他征战苦，毕业过俗世，升天受钱多，有我佛法愿。满心诸有情，而是心贪著，觉醒赤裸现，愿证平等智。而取增所知，自赞毁他也。净斗心正故，三杀非天生。过多地狱处，有我佛法愿。净斗诸有情，无地之贪著。觉醒赤裸现，愿证曾作之。无念待诸故，昏沉即妄念。门觉太持故，无益处众生。有我佛法愿，痴心昏暗中。正念朗然生，愿整体性智。三界诸有情，普济佛我等。密集中取入，今早无一也。六趣如迷蒙，我即本处佛。为化六趣中，以普现大愿。一切中有情，法界中成佛。阿唵！而后欲界者，觉心明镜中。发起此愿故，闻此诸众生。三生即成佛，或于日月时，或地震雷鸣，冬夏之年节。自观普贤王，悉闻而奉诵。三界诸有情，有我欲界愿。痛苦见解脱，究竟愿成佛。